夠啦，盡量係數住買得起，買得起要買得低時，買不起時光的衝刺，追不上後悔之時。忘掉我為了什麼想飛馳，用什麼追回往事。買得起，買得起，最貴手機那時，買得起流失的景緻，已放下落了太多次。遺憾約會已約一輩子，菲林會預期，誰能制止？如何可以買到溫暖屋企？如何可以買到真正珍惜的你？我的溫馨感，真心重要竟買不起。無奈有了所有，沒有你。漏氣嘅情況少咗㗎嚇，但係咧要聽音樂㗎，嗰個音樂咧其實你要分清楚，你要聽，你聽下，佢有個呢個聲。